新鲜鱼货捏成寿司，大人小孩都喜欢，搭配旋转盘更吸引顾客上门。有基隆民众发现，这寿司大战即将在基隆上演，店面装潢逐渐到位，藏寿司14号就要在基隆转运站开幕，不让他专美于前，寿司郎也展开征才，最快5月要到基隆展店。摊开地图来看，港边除了哈马跟真鲜，现在还有寿司郎跟藏寿司加入战局，走路都不到10分钟，寿司大战似乎悄悄开打。新开的话应该会想吃吃看，在日本蛮有名的，就觉得有新鲜感，口味啊很新鲜，很好吃，还有拌牛蛋什么的，就是很棒的。我就要来吃，之前都还没吃过那个回转寿司。不少民众都想去新加入的连锁店试试口味，但附近老牌寿司店料理选择多样化，天天都有新鲜鱼货，也是没最怕。还好啦，对啊，因为每间寿司店的特色不太一样，像我们是做熟成鱼，影响不大，使用的是台湾在地的鱼货。因为像藏寿司啊，他们使用的是算那个日系体系的连锁进口的鱼货，所以相对我们来说影响不同。客群各有不同，但店家选择越多元，也让消费者更受惠。华视新闻郑用谦、陈建达、小宇宙基隆报道。我是吴怡璇，想要跟我一起看新闻吗？现在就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下订阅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